锵锵三人行，舒婉啊，你说，我觉得这个文道啊，一穿衣服就好看，就是什么意思？非常的合身的，没穿衣服的样子，不是？不穿，意思是不穿更好看。不是，他穿衣服，现在越来越合体，就是瘦吧？可能是。你看现在你们俩在一块儿，就叫风流神父。俏佳人，哎呀，还好不是俏修女。哎，咱们今天就得讲讲这个神父不该犯的错误啊。不光神父不能犯，我发现政治人物啊，在生活作风、男女关系方面，是不是就是标准高过常人呢？不一定吧。可能感觉上也要比神父修士哦。等同他们一样有这么样的一个修炼，对不对？因为毕竟他们还是公众人物嘛。我觉得这之前在台湾就曾经有过一个讨论，就说像他们这样子的一个身份，到底有没有自己的隐私权？哇，这个变到现在还没有一个出路啊。可是某种程度，因为他们所做的事情，比如说他们拿的就是大家的纳税金，做的就是为国为社会所做的事情。那么某种程度，你本来就是曝晒在公众舆论的检视下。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你要怎么样去稳住社会法统？道德让大家家长们好教小孩嘛，那某种程度他们常常在报纸上面出现的，当然就会成为一般人的一种仰望的一种目标，随时盯着你看。没错，尤其是华人民族，对吧？他这个问题。可是我真的觉得这事有点难说，为什么呢？因为你必须看不同的社会跟环境。你可能有一些社会他接受程度比较高，比如说像意大利。对。意大利人觉得，你看像他那个贝鲁斯科尼，其实大家一向知道他很花。但花到什么程度大家才真觉得有问题呢？就是涉嫌搞这个未成年少女了，嫖妓了，是犯法了。对，嫖妓还好，我觉得在意大利嫖妓还算合法，他是嫖未成年少女，直到犯法为止，国民才觉得受不了，对不对？要不然我碰过一些意大利，目前也还受得了，也还受得了。我就真碰过一些意大利男的一些朋友，他们就跟我说啊，那没什么了不起嘛，为什么不搞？我是他我也搞。所以你再看法国，我还今天我特意找到一段话，纽当时说谁卡恩呢？卡恩，就法国里边有一种这文化。纽约时报。当时驻巴黎的一个记者，他观察法国人，那他写给美国人，就说你们要了解这个国度的人，他们会怎么想这个问题，跟克林顿那个路子完全不一样。他说呀，在法国，不管在婚姻内外，勾引情人的能力，并且跟他共享鱼水之乐的能力，不管在男人还是女人眼里啊，就是在全体法国人民眼里，都被看作是男人本色的一个体现。没有哪个男性政治家呀敢于冒险让自己被视作是这方面无能的。所以叫拼命显摆我，你知道吗？我这方面就你看，男人的活力和性能力在法国就如同一顶光环呢。一个男性政治人物通过他的风流韵事可以证明他健康良好，充满活力，他在向选民展示他有充沛的体力，完全有能力管理这个国家。而且还有一点，而且你知道法国有一种调情外交，他是就是比如说我见过几个法国的过去的外交部长或者他们的总理啊，还有布鲁尼他老公，对，就是像萨尔科齐，他们去那种外交场合，我就有一回看的是谁，说当时的一个美国的一个好像还就是希拉里，说去欧洲开会，然后当时法国的。是一个男的，一个总理，我忘了是哪一位啊？就跟他说话的时候是怎么说，你知道吧？就希拉里坐在那，他远远走过来，半跪在希拉里膝头跟前，用手抚摸他的手，然后一边摸一边这么跟他说话，然后温情脉脉的望着他，而且记者看到这是干什么呢？没错，还有那个贝鲁斯科尼嘛，开国际会议呢，去完洗手间回来，经过那个西德女总理的背后，那个他给他按摩起来，对。哎，所以你看，相比之下，中国人的社会，唐英年先生目前在香港比较可怜，是吧？唐英年先生，哎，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抗力的照片啊。这你看，这其实也是这个夫妻看着也是像那么回事啊。就是最近呢，他就是被都是有可能啊，有可能会选特首，现在还没定呢，对吧？但是呢，一下子搞出这个事，哎，政治我不懂，但是呢，我非常有兴趣研究啊，所以我收集了很多资料，就是人出了这种事儿，该怎么办？该怎么这个对付，你知道吗？你比如说唐英年发表的这个是什么声明啊？对，我特别要跟这个舒婉念一念。舒婉因为也是选过立委的人嘛，对，你的评价，这夫妻俩呀、啊，
哭了几晚上，最后弄出来的这个声明怎么样啊？唐英年说，我过去在个人感情上曾经有过缺失，我深感悔疚，我非常感激太太对我的谅解，而且还原谅了我，特别在我人生重要的阶段，她全力支持我，鼓励我，如今我们感情很好，我肯定她是我的终身伴侣，多谢大家关心。就除此不说了，就唐英年的太太当然也是说了，太太，她太太的名字叫什么呢？郭什么浅？郭于浅。郭于浅啊，她太太往青梅竹马这儿聊，说我9岁就认识我丈夫了，结婚以来确实有过艰难的时刻，他不是没有缺点，但是我更欣赏他的优点，你看你多会说，我内心肯定他是我最佳的人生伴侣，我们俩更加珍惜共同的岁月，珍惜我们互相扶持之下共建的家，我们在私人感情问题上早已决心不再往后看，相信大家会体谅，谢谢。我觉得就只差没把那我犯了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是吧？成龙的经典。对，我们其实你刚刚讲到说这个事情，其实在台湾齁，我们也讨论很多次，因为刚才私底下呢，文道还跟我开玩笑说啊，在台湾这种事情也很多，说 对，我说这个蓝绿呢两边都在比赛，看谁到底是桃花党，登上桃花党党主的宝座，那台湾就成桃花岛了。不过还真是个宝岛哦。不过我们在跑线的时候，我们每次在观察政治人物的一个应对，还真的很有趣哦，发觉就是说每个人写的这个故事都大同小异，但也有当中呢发觉真的能够汲取教训，把应变处理得好。你看像国民党的那个吴育生啊，他后来就选择面对，我就直接面对，因为呢我觉得现在的政治人物要有一点千万不要小看那个媒体啊，这个追新闻的力量哦，因为呢老百姓每天看这个新闻像是在看连续剧一样，你知道吗？他们就会有很多的一些心情哦，所以当媒体当部分呢他在报你一条信，他后面可能有一些证据哦，会有一些消息放在了手边，那他就等着这个政治人物露馅儿。你如果呢第一句否认啊，我告诉你，你看看说了一个谎，我告诉你后面再给你一个证据，就这样子你会造成人民是不是一般的民众百姓就更不相信你了，对不对？所以呢我觉得某种程度好像唐英年这种处理啊，你就算说不清楚，他好歹告诉大家他其实已经明示暗示讲得很清楚了嘛，就是我有过缺失啊，深感悔疚。不过我们观察到为什么大家总是把自己的老婆拉出来当垫背呢？因为这个时代，这个时候老婆不说话，老公说什么就完了，对不对？就完了，那就完了，对，就完了，那就最重要的，就是 对。所以呢，这个呢，某种程度，你看，我们也看到了中国传统家庭的一个精神哦。发生天大的事情，你会发现，那家里背后的男人成功背后都有一双很重要的一双手。你看，这个女人真的在这种时候还是维系家庭平稳的一个核心。但是，假如是一个西方的那个女权党的人，你认为他会怎么看待这种太太的这种现象？也不一定啊，因为有的地方的人可能就会觉得说，比如说像希拉里，很多女权分子也很喜欢她，虽然觉得当时她是为了委曲求全要支持这个克林顿，比如说还故意两个人拍一张泳装照，你记得吗？她跟克林顿啊，就那时候出事的时候，他们公布一张照片，是两个人穿着泳装站在海滩边翩翩起舞状那样子，对不对？但是呢，但那个泳装不太好看啊。但话说回来，就是我觉得希拉里这一类人，比如说他有政治欲望，有政治的想法企图的，那大家就觉得啊，好像能够理解。但是我记得过去我见过北欧有一些国家是反过来，是一些的首相是女性，她的丈夫被人揭发外面还有女人，然后当时看这个太太她怎么来处理，对，对不对？因为你自己才是做政治人物的那个人，对，但他们通常也都选择说啊，我原谅或怎么样，通常都不愿意把那个事儿搞破，对。那作为就是太太，你要碰到这个事儿呢，你原谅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假设哈。不过我每次遇到这种事情，我心里其实更有一个更大的疑问，就是我们如果把这个角色倒过来看，就倒过来看，如果今天犯错就是某某某某知名政治人物他的老婆一直发生这种事情，这个是个好问题。对，那社会到底会用什么样的角度去看那个女生呢？像台湾就有过女性的立委发生了婚外情，哇，就好像立刻就被那个千夫所指万夫所骂哦。很多时候骂的最凶的反而是女生，哦，我就觉得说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呢？一定是啊，所有的这种骂人家是狐狸精啊，什么都是吃奶。真的，假如说现在希拉里被人发现，对，被人拍到跟两个男人睡在一个床上，那你说克林顿该怎么办？对，你看这他怎么这时候啊就不用担心了。就假如说丈夫是政治人物，太太不是，但太太有婚外情的时候，这时候所有人都会同情丈夫，
他可以以弱者的面态，我受伤害了，然后这时候选民或者老百姓会同情他啊，你懂我意思吗？但假如你因为这时候很重要，就是假如说你是个政治人物，你老婆出事了，嗯，大家拍到了，那我是原谅他还是不原谅他？你原谅他，你必须原谅他。为什么？我也必须原谅他。真的，以政治前途来讲，因为首先你站出来，老百姓会同情你，嗯，会觉得你太惨了。哎呀，你那么辛苦为国为民，你老婆背着还给人戴绿帽，还给你戴绿帽。然后没想到你这时候我原谅他，哎呦，真是宰相肚里能撑船啊，什么？所以我也是个人呐，你做政治人，有的人是绝不有我知道，其实私下里不管是有的男的是绝不能接受的，嗯，有的女的也是信誓旦旦说绝不接受的，不，你下台之后随便找个理由再把他那个嘛，对不对？那就说只要出现在公众舞台上的人，因为你是政治，他们的家庭就有装的性质，对，没事吗？当然。对，就会变成说，对，立法委员说，对，真的会，是吧？他们真的会。你看，我已经看过太多了，太多就是台湾的政坛上立委们哦，到最后，我觉得这个东西很多，比如说像这件事情的发展，躺躺，我们回到躺躺哦，躺躺，这很多香港民众口中的他们的躺躺先生，如果说他真的要继续往选举这条路继续走，我们等着看。嗯，拉票的时候上街的他老婆，打前锋一定是走在前面，没错。同样的就是。每次在发生这种事情的时候，没多久，他只要是为了政治前途要继续去延续的，开始就会到处，就是这对贤伉俪呢，就会持续用这么样的一个方式出现，而且呢，总是老婆要打前锋，那要赢得大家一种真是委曲求全的那种好感。啊，通常都会以此哦来慢慢的去抚平。那很多时候时间其实也是可以帮忙的啦。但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有隐瞒哦，我们跑了这么久的新闻，很相信一件事情，就是隐藏的事情没有不被显露出来的。只是时间而已。哦，其实不是这样哎，其实不是。对，咱们先去一下广告，说说文道的事儿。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饮酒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与景共酒。回归这片大海，发现真正的自己，我的国度，我的第二人生。雅居乐海南清水湾海景公寓独栋全球发售，消炎止痛治溃疡，快喷三金牌桂林西瓜霜。刚才舒婉的意思是没有不透风的墙，文道马上说不一定，真的不一定，我想听，真的不一定，为什么呢？因为一般的比较媒体开放的地方啊，的确一个政治人物要是遇到这事儿，为什么马上交代清楚是最好的？是因为要你不交代清楚啊，其实像唐唐这个其实就有点不清楚，坦白讲，嗯，因为为什么他没有说那是什么事儿嘛，对不对？那接下来的时候呢，媒体就会做一种我们称之为挤牙膏的工程。嗯啊，你知道什么叫挤牙膏吗？这挺麻烦。就你今天说了，哎呀，我感情有缺失。嗯，然后媒体第二天什么缺失啊？怎么样的缺失啊？哪时候缺失的？跟谁缺失啊？然后你逼着你，有一天不小心再多说，哎呀，我以前有婚外情。哟，什么时候有婚外情？继续挤，继续挤，这个挤牙膏的过程你会崩溃的。对，而且就是你呢，在公众之中这个形象会更低。所以你看，你必须迅速解决，这个很难选择。嗯，你比如说啊。说竹筒倒豆子全交代，嗯，还是说不交代肯定不行，撒谎肯定不治，对吧？不行。那么你像他最后选择的，我觉得就是这个油爆琵琶半遮面，没错，没错。但是这样呢，就像挤牙膏的，没用的。所以你必须用一个很体面、很得体的方式来清楚交代。但是呢，我觉得为什么这个事很复杂？我认为，你而且你有时候对一些女主角也不公平，嗯，你说我全交代。我九岁的时候跟谁，但谁几岁跟谁，那都没关系。所以很多人这时候会选择，很多公众人他会选择讲很多关于自己的事情，而女方呢，她通常就孤影其名，她说为希望大家尊重，人家权利错全在我身上。我觉得可是不是，你可以这么讲吗？不是，对于人们的好奇心或者说媒体的好奇心来说。他不管怎么说，这牙膏总有的挤啊。我知道那不重要，人家可能继续会发掘女的是谁。
但是你的态度已经是请大家尊重他，保护他，错是我。这时候你那个状况已经稳定了。在台湾每次我们看这种事情，有一个很流行的字啊，就桥。就是你把那个搭桥的那个桥去掉了木字边，就是你这件事情你有没有桥好哦？这个每次呢，在政治人物应对媒体这个危机公关处理的时候呢，你要先知道只有他自己最清楚，他到底哪些事情过了界，对不对？比如说他真的是跟过三个女人或五个女人的话，他自己可能必须要去跟这三个女人跟这个五个女人自己去理解清楚哦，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情况，他们可能自己口风一致，态度一致，才有可能把媒体的这个路线齁，这个设下这个防水闸，看射到哪里。像其实台湾有政治人物在这一点上就是这样。他的情况可能很单纯，就是一些精神的外遇，然后有些好感，那太太也取得谅解。后来呢，他跟他这个互有好感的这些精神外遇的两名的对象女子分别取得了默契，然后他自己就是非常的有气魄，就像刚刚文道说的，说我们也请大家齁保护这些女生的隐私，毕竟他们也是无辜的齁，他们也不是公众人物什么。反而因为他这么样的一番话还赢得某些妇女的支持，觉得说啊，也是他至少有担当出来承认了哦。然后这个男人还是以家庭为重，回归到了家庭，而且他某种程度也很保护啊那些女生，觉得说他非常的有风范。哎，这也扭转了一下公众的形象。演得好，演得好是吧？对，不会，这就演得好。这个风格啊，它有各种各样。有时候我发现呢，就太这个文人气了呀，也不行。因为我们面对的是一个怎么说呢？我觉得是一个小市民的社会，而有的时候啊，你讲的这个太文明了呀，讲的太秀气了呀，好像别人更加咄咄相逼。怎么？难道说我就跟他搞吗？对吧？这么说我就不秀气。我给你讲个例子，我个人呢比较欣赏何厚华的语言风格。奥特首，他参选特首的时候也是自曝嘛。当时呢，你看他的语言风格跟唐唐不一样，他这个语言风格呀，这个我都可以用广州话讲，我倒觉得讲的比较痛快。你看他说，我这个人怎样，我这个人怎么样，对感情丰富扎烟，可以好清楚，就是说他太太，我太太很清楚。你话结咗婚咁耐，有没有做过一件两件对唔住太太嘅事？你说结婚这么久了，有没有做过一件两件对不起太太的事儿呢？绝对有，绝对有，是吧？然后呢，我唔系耶稣一样嘅圣人，就是我不是耶稣那样的圣人，是吧？虽然我做了点太太不开心的事儿，但是我太太还是在背后支持我。老实讲，呢啲女人都好难得。锵锵三人行，厉害！广告直播间，你看一看，痛快。也很赞赏是吧？作为女人，这还是最好。其实我一定能源都红了，当然我个人是比较欣赏你语气简洁利落一点，直接。我有就有，没有就没有，而且很草根啊。对，而且你会发现，它有里面还会有一些再切割下去是的部分。没错，没错。所以中有戏，就是我就发现啊，会跟老百姓聊天啊。这个是一个，这个年头啊，全是会不会聊。哎，这也是个艺术啊，这也要关系他到底有能不能够这样有个好处。他如果讲的话，能够让一般广大的一些市井小民能够听得懂。那么他自然在施政作为做很多事情上，他容易取得共鸣嘛。因为重点是他取得了那个语言的频率。这个人讲话我听得懂。明明两个人讲的可能是同样的话，同样的一个主轴啊，对不对？可是为什么就有些人讲的话，人家很快就懂？有些人讲话人家很快就不懂了。而且你看他们有人这个研究说，当年给克林顿支招的人就说你看这个东西，说克林顿你当时犯了这个事儿，你知道吗？原来莱文斯基人家花上百万美元都有一个公关团队，所以你记得当时那个情况，莱文斯基形象不差。是莱文斯基什么时候出来哈，戴着个东尼亚的帽子是吧，感觉他倒是不以为耻反以为荣是吧。但是克林顿灰头土脸，那个时候其实他方寸大乱，你知道吗？但是当时有人给他出主意，说你呀要道歉，
但是我发现美国人，你看他就分这种道德伦理啊。他说你要在晚餐的电视上说，因为那个时候呢，家庭时间，家庭的老人和孩子都在，而且呢，你这个口吻呢要对孩子们说。嗯，这你看，他就是说，我要告诉孩子们，一个人对吧，犯了这样的一个错误，是怎样会影响他的一生？哎，你看美国人，我觉得这个里边潜伏着一种什么呢？就是说，成年人我们还是自由的，我们能明白这些事儿，婚外情什么的，但不要教坏小孩。对，哎，你对青少年，你起了个什么带头作用？你这种总统，哎，所以呢，他这么说，而爸爸妈妈们也会比较能够体会。对。嗯，但结果后来那一阵子，全美国的小孩都在努力的问爸爸妈妈，什么叫做 oral sex？ 没错。不，我觉得这个在应对媒体上，我这个真的是一个重点哎，就是你要当政治人物犯了一些事情呢，他想要应对媒体的时候，在时机点的设计也很重要。像刚刚提到说那个，他们建议克林顿在晚餐时间嘛，台湾像国民党的立委吴育生，这个可以说是一个范本，他选在中午。他特别算计到12点了，开始啊，各家台湾的新闻媒体的 SNG 的 camera 都已经对着他，他知道那个时间一到，就是各家 SNG 连线，他也知道在吵了一个上午呢，过了一个夜发酵，他还是讲不清楚、说明白的时候，大家那种群众啊，一般的百姓想要知道的那个点已经爆发到最高点。那中午就是很多婆婆妈妈哦，还有台湾很多商店、面店啊、餐店、菜市场都放电视的时候，哎，他就在那个时候提出了说明。要叫我选择啊，早上。早饭前，因为有研究，人呢洗脸之前呢，道德上比较宽容。英国的研究说，洗脸以后啊，你就变得比较道学先生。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